别闹！放开我元帅！你放开我元帅！你放开我！别闹！元帅，你放开我！ 别拍了！你们谁在拍？我告他侵犯隐私。走！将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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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将军。 医生，他是严重的先天性眼泪过敏症，需要立刻用低分子右糖苷加入百分之五到百分之十的葡萄糖液做静脉注射。哎，你还挺了解、啊，我是他朋友。不好意思，叫属不可以进去。不好意思 要亲了，要亲了，要亲了！喂，看什么呢？干嘛告诉你？拿给我。不给。我也要看。不给。你干嘛？你还给我。言情小说。抬起他的下巴，嘴唇一点一点靠近。妈，你别念了，你还给我，还给我。不还。我的书，你还给我。 喂，你，将军，你别哭啊！喂，你你你不能哭啊，将军！抬头，呼吸，你忍住，别哭！呼吸，蒋军，闭眼，把眼睛闭上，闭眼，呼吸，忍住，忍住，不能哭。 不许哭。 我脸没事。昨天晚上是你送我来医院的吗？不是你叫我来的吗？我？天哪！你不会是被我气失忆了吧？我认识你七年都没见你哭过，你直接说你眼泪过敏，我都不相信。嗯、啊，都怪我出了馊主意。哎呦，我没怪你、啊，哭也不是因为你。啊？那是因为什么？ 因为算了，就是一次意外，放心吧，你姐妹我这辈子还没有过不去的坎，这次也一样。嗯，哦对，那你先把药吃了，我给你倒水。